患有鼻腔肿瘤的八岁运动员罗密欧最终不敌病魔，在星期二逝世，无缘同他生前红颜知己朱丽叶重聚。两只狗狗早年经常结伴在观塘出没，不过2010年一次意外，朱丽叶从此失去踪影。一班爱护动物人士在 Facebook 设专页，咁多年来一直希望找回朱丽叶，等他们可以重聚。可惜罗密欧早前证实身患绝症，最终无缘等到那一日。奥运 TV 东网电视新闻台。